现在拿一个瓶子，那里面有红火蚁最喜欢吃的。那么这个瓶子呢，表面呢都是非常光滑。我考虑到红火蚁钻进去，它就会打滑，它出不来。那样子呢，我们就抓到很多红火蚁了。那么这个红火蚁我抓回去，就是想看一下这种药它是不是可以杀死红火蚁的。因为我用这种药去撒那些蚂蚁窝啊，过几天我去看那个窝，那个窝里面蚂蚁不见了，我挖进去也看不到红火蚁，所以我不知道那个红火蚁到底是跑掉了还是死掉了，这个有点奇怪啊。现在我就把一些红火蚁引到这个瓶里面去，我们拿回去观察啊。来，这里有一窝，我们就这样子放。然后这蚂蚁啊，它闻到味道了，它就会来钻进去喽。好像太快了吧？我们打一下，红火蚁咬人，哎呦，这吓死人喽！这些蚂蚁它钻到里面去了，它也不会把这个食物给带走，因为这个瓶子那么滑，它爬不出去的。嗯，它怎么不进去呢？难道那个瓶内有什么东西让他们害怕吗？嗯，这个瓶好像是装汽油的。嗯，装汽油的话，他们就可能会害怕哦。嗯，看这些蚂蚁啊。它爬上来了，它就咬这个瓶盖，你看，这个瓶盖就成了它的攻击对象了。哎呦，它好像不钻到里面去哦，这个有点奇怪哦。钻进去又跑出来了。那里面你看，那里面有那食物啊，它不都不钻进去哦。它为什么爬表面，它不钻进去的呢？哎呀，这个要怎么样才能让它钻进去呢？哦，我们拿一条小小的东西给它爬满了，我们放进去。来，我们这样子打一下，然后呢，我让它爬满这一条，我就可以把它放到瓶里面去了。不是，你应该用一根一段在瓶口，一段在外面。奇怪，可能是那个瓶啊，它不怎么通风，然后这蚂蚁啊，它不钻进去哦，它爬在里面，它又爬出来了。这样子把那蚂蚁引上来。打一下给它攻击性强一点，然后它才爬得快。哟，啥时候有一只爬上来了？好了，现在可以了，我把它盖上盖子呀。OK 了。应该里面有几十只了啊！大家看，里面现在有很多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带回家，然后看明天它有什么，有什么反应啊？会不会死掉啊？走。大家看，这个瓶子呢是昨天晚上我装那些蚂蚁拿回来的，然后这里边都是那个药的颗粒啊。现在这蚂蚁全部都死掉了。现在大家看这个瓶里面啊，这些黑色的这一边，这边就是红火蚁了，不知道是被闷死的还是他们吃那个药死的。然后这个瓶子你看，我开这里还有那个缝隙的，你看这些我开给它喘气的，开很多个，你看开很多个。
不知道是不是闷死的。你看这个药还是挺好的哦，就是不懂他是不是吃那个药死的，还是被闷死的。这个，哎呦，这个有点麻烦了。那么今天我们呢，就证明这个药可以杀死红火蚁的。好，今天视频我就先分享到这里。现在我还要到田里面去看那窝，因为我也撒过这种药了，去看一下那窝是不是被这个药给药死了啊？走了。